Hello， 大家好，我是泡泡，欢迎来到泡泡的 GK 开箱时间。那今天又是我们的新品同整系列，直接开始吧。夜雨星辰这一家工作室其实讨论度本身不高，那这只冷蛙听大佬说是原本对岸私车定制的，不过后来因为评价比较高，所以才改成让大家都可以一起购买。我自己是还没买过这一家的产品啦，不过看它这个设计图真的是还蛮猛的，各个形态的冷蛙都做出来了，甚至还做成透明身体。如果有喜欢这个样式的话，是可以拼看看的。再来下一只索隆，这只索隆我真的觉得看起来不太行就是它的颜色稍微有一点突兀，然后整个造型我个人觉得也是比较僵硬的。如果要说类似造型的话，我个人会比较推荐黑珍珠索隆。天童娜美，其实天童在细节处理方面我是觉得还不错啦，然后前面几款的设计我也都还蛮喜欢的。不过大家都也知道，后面天之贝的有出现一些比较公差问题，还有包装问题，所以整个气势是有降下来的。娜美的销售量也不太好，原本是体数不足要取消制作，很可惜的一家工作室，明明东西做的还不错，然后却败在包装，可是他也没有要改的意思，所以自己害的咯。时光机艾斯，说实话它的设计我个人都觉得没有到很好看，不过它这一次特别推出了 2D， 真的也是蛮厉害的，因为其实 2D 的技术没有几个人会，所以变成说它的售价都会特别高。那的确这一支 2D 的真的是很贵，不过我是觉得如果你喜欢 2D 的话是可以上啦，我个人是真的非常喜欢 2D， 可是它是海贼，如果是火影的话我可能就会买。接着是 JBS 工作室的童年系列，其实第一支游戏王我是没有很有兴趣，我主要是想买第二弹的死神，因为我觉得看起来做得还挺好的。其中小雕像就蛮适合像我这种是主收火影，可是其他动漫也会想要小收一点点的，就可以买这种小只的。PC 小屋的我爱罗，它的设计我个人觉得没有特别出色，因为我爱罗的好作品实在太多了。不过比较特例的是，它是做成小只的，其他的我爱罗就算比例小，然后也会因为有尾兽的关系，所以整体的规格会变很大。那这个就比较适合空间小的人买。他之前是做宝可梦的，宝可梦我个人是觉得还不错。那火影的话，反正便宜嘛，可以试看看。巨浪自来也，巨浪的火影我个人的感觉就是细节不够，他做小只的比做大雕像还要来得更好。那这一支的设计上，我是觉得配重可能有些问题，我很在意说看上去会不会有头重脚轻的问题。那这一支真的是很明显会有这个状况。另外一个点就是因为现在自来也好的作品实在太多了，所以相较之下，这支我不会入手。接着是 TPA 的鼬，其实这一支整体的设计我个人是蛮喜欢的就是因为我特别喜欢绘图转身的鼬，然后加上它这个须佐也没有到很多，不过这个动作让我有个既视感，只是我一时间想不出来跟哪一支很像。单就设计来看，我个人是觉得还真的蛮好看的。下一家是 PHX 的九尾鸣人，这家我真的觉得很瞎，它整个样式就是超 top 的然后它的品牌 logo 是超火凤凰的，反正它全部都是抄袭。然后有人在群组问说，为什么你连品牌都跟火凤凰一样？然后群组回答说，他其实不知道火凤凰是哪一间工作室。然后原本以为他是要打价格战，想说给没有买到 top 的人一点机会，就他的预购价又比 top 贵2000，那他到底是出来干嘛的？TNT 无产，其实说实话，目前市面上的无产 GK， 我个人觉得都没有设计的特别好。当然，这支 TNT 我会觉得蛮普通的啦。不过至少它是2种形态的无产都有，所以 TNT 的品质也是有保证的嘛，还是可以入手啦。鱼尾的小屋，鱼尾的售价真的都好贵哦。可是因为我火影龟已经完成了嘛，然后我下一个目标是要整龟死神。所以我还是得买。设计我个人也是蛮喜欢的，不过我个人是更喜欢原本的地台，可是后来版权审核不过，所以改成现在这什么东西我不太清楚。然后我觉得颜色上面是稍微有点突兀，不过我个人最在意的点是后面那个板子有点太2D 了啦，希望可以改成有点深邃的感觉。UV 的品质基本上是不用太担心，就是售价的问题。如果你喜欢这支的设计，然后经济上也允许的话，是可以直接入手的。最后就是 T 社1:6系列的我音，
因为我因被封杀嘛，所以只能等待授权厂出。目前就是 P1S 跟之前的 T 社的 Oromido 这系列的 CP 值其实相对比较低的，不过因为它有整套的共鸣，虽然说 T 社可能都要等很久啦，所以我还是入手，因为我自己是最喜欢火影，然后再就是我鹰，所以我鹰的雕像有出的话，我基本上都会买，除非真的很丑。OK， 那今天的讲解就到这边结束咯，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见。